南摩第三世多杰羌佛说。释法折言29。叹息之敌，弗可视。是则明日复明日，叹息之时即为功，莫让叹息待行功。识破机关当下道，何来恼悔与叹风？社会上有很多人动不动就灰心叹气，实际上这是一种很不好的现象，这是阻碍事业成功的一种暗藏之敌，因此我们绝不可轻视它。如果说今天受到一点挫折便唉声叹气，一筹莫展，自己鼓不起勇气了，那么这件事就会一天接一天的拖下去，甚至于被彻底拖垮，这个事业就再不可能成功。所以我们在遇到挫折而想要叹息的时候，就应当及时把叹息化为力量，不去叹息，而代之以行动，千万不能让叹息把我们行动的时间占去了。明白了这个道理以后，自己就不会再有后悔和烦恼了，一遇到什么事当下就做，转化叹息为行动之功用，这才是智慧的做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留言及分享我们的频道哦。